嘿，这不扫荡吗？哎，干什么呢？钓鱼。钓鱼？嗯。哟，这妞长得不错嘛。你要干什么？多大了呀？真漂亮。请你放尊重一点，你是谁啊？尊重？什么叫尊重啊？告诉你，我从来不知道尊重是什么东西。嗯。你要干什么？你这人怎么这样？我要喊人了。干什么？跟哥走。神经病。哟，哥啊，就喜欢你这种个性，走，跟哥回家。我不走，你就是个流氓，救命啊！救什么命啊？谁能救你啊？跟哥回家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你干什么？走走，跟哥回家。救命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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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哥，谢谢你啊！要不是你救我，刚才我就被那变态给欺负了。不用谢，不用谢。漂亮姐姐，你吃饭了吗？没有。漂亮姐姐，去我家吃饭吧。好啊。嗯，走。